迎各位听众朋友又回到台南听听看的节目，我是主持人王美霞。我们从一个城市台南出发，借着60集爱与理想的故事，希望把这些人他们生活中的经历带到您的好生活里头。刚才我们这个请了生产力建设的董事长张忠宏董事长，在我们今天这个建筑的单元里头跟我们谈到耐震标章，以及我们今天在建筑的时候呢，在整个建筑的材料与工法上的重要性。那刚刚提到的就是我们说的钢筋，那钢筋的扎绑其实有很多的要点，我想请问一下董事长，特别要注意的是哪些的事项呢？就是说一定要按图施工很重要哈。按图施工不是只有材料，还有你施工法施工的像钢筋的绑扎怎么绑扎，它的距离、它的大小这个都得按到。所以一般来讲，假设这个柱子它必须要是说每个钢筋的距离是10公分10公分，那我就必须要按照那样去把它绑好，对不对？对，因为箍筋的，就你箍住了以后10公分，然后你整个柱子又把它用水泥混起来，其实我们是看不到的啦。对，但是那个过程中如果有今天的建造人一张一张的拍下来的话，我们就可以很清楚知道我们今天是不是每个柱子里头它今天钢筋的排列都是按照的顺序，对不对？对对，如果耐震标章的标准，这个都要留记录。哦，了解。像刚刚我们提到的胶水，就是说，因为这个钢筋的箍筋，它是有一个和结合的地方，那个地方一定要有135度的弯钩。135度的弯钩，很像是一个鸟嘴的形状，对对对对，所以它就胶水就是这样子。对，它把这个整个钢筋围束起来。所以一个胶水这样子把它对勾起来之后，就正好把整个钢筋给箍紧了。对，那这个工法对我们来说，其实就是一般你的工班里头，你一定要要求到这一点。如果一点爱改工，我们台语说一点爱凹个搞的点哈，那个转度一定要到那个角度。对，所以那个每一个135度也是你们今天在做工法里头很重要的检查，是不是？对。它每一个箍筋，它会转方向，是这个胶水是有四个角嘛，是它会这样转方向，是好。那所以每个角度的要求也是你们今天在施工的时候是可以去认证的一个品质。对对对对对，那个都要经过技师要检查的，他都一定在场现场看的。哦，这样子啊。那所以其实我们知道说，如果今天你这个钢筋的本身它在接的过程中，你刚才强调一点是它应该不可能就打接的地方，打接的地方有所谓的连接续接器，是不是？对对，现在都用续接器。续接器哈，所以这个续接器也要注意到哪样的事项嘛？续就是继续续。接是接续的接，我们接续的一种器，就是器具就对了哈。对，这个续接器下是怎么样的使用？它才是一个在我们建筑里头，它比较有可能是耐震而且是安全的呢？那续接器都要每一个人要检查，而且这个续接器要经过拉拔的测试，就是说它可以维持跟这个泄气就产生那个作用，就不会脱离哦。这个都一定要拉拔时间。因为我记得我在这个读了一点很简单的一个建筑常识，还有提到那个连续壁的问题哈，它实际上也是我们在跟钢筋有没有关系的一个工法。但是连续壁一般来说，如果我们可以去注意到的是，它怎样的工法才是我们觉得是好的一种工法？连续壁其实它就是在我们在开挖的时候先把连续壁做好。对啊，这个连续壁它是一块一块接起来的，是那中间会有一个端板，一个钢板在，那这钢板是把一块一块隔离，但是在整个施工完的时候，这些因为我们还要在，因为钢板这个是钢铁的，它会可能会生锈，对，所以一般来讲就是它直接灌浆就灌掉了，那我们是应该标准的做法是应该把那个端板的钢板切除，然后做防水。就不要让它漏水之后，在以后在墙壁再灌浆，这个是一个标准的做法。所以好像有人这样说，如果经过一个，比如说你钢板切除了，你也做一点防锈处理完以后，再防水处理之后，就比较会保证我们的房子不会漏水，是这个关系。对，但是以后看不到。以后看不到，就是我们真的以后你也不晓得。第一个是房子买了，可能10年或者是它漏水，后来发现因为之前这个工法是没有做到的。我想这是一个尝试啊，不知道如果我们听众朋友我们多认识这些的话，下次为各位的家选择一个好房子的时候，其实我们可以多问一点，像我们古代的孔子哦，只问太庙，只入太庙，每事问，每个都问清楚，对我们就是一个很好的保障。那其实我们知道，除了这个钢筋之外，还有一个我们很重要是混凝土，
这个混凝土哈，这是建筑里头其实大功法，我想也是我们值得注意的。是不是在混凝土的材料、材质及功法上，那个董事长可以跟我们分析一些他比较重要、需要知道的资讯吗？这个混凝土它的强度是很重要，然后这个钢筋 跟混凝土是结合在 一体的。如果钢筋跟混凝土没有办法结合，它没有握果力的话，但这个强防水强度就是有问题。所谓的握果力，握是握住的，对，果是裹住，所以其实是说你钢筋的骨架在了，混凝土没有包好，空有那个骨架。真的也是可惜，所以因此呢，这个混凝土呢怎么使用也是最重要的推力的关键，对不对？ 对。那混凝土可以去注意到是哪些的尝试呢？混凝土就是当然你在设计的时候，它你设计的，比如说我是5000磅或者6000磅的，当然你就一定要达到那个标准。那个混凝土厂它出厂的时候，我想它应该都可以达到那个标准，但是到了现场还是要再做测试。那还有最重要是怎么去证明这个混凝土有达到那个强度，就是说我们要做试体。这个混凝土就是说它要开始要灌浆的时候，我们要做管头跟管尾的试体。这两个试体将来测试的时候，就它的强度应该是要一样的，就表示没有加水。对，那也就是说我们常常看到市面上大家在盖房子。混凝土会透过一个管，对，这个是应该是个导管，对，然后进来压送到上面、哎哎，所以做测试是管头要取样，管尾要取样，管头管尾都要取样一样，它测试要一样的意义是什么？就是测试一样，就是说我们要保证那个品质。比如说我这个我定制的混凝土是6000磅的，是，但我测试出来一定要超过6000磅。对，好啊，这个一定要在它还没有加水机之前就要有做那个试体。哦，了解，这个有技巧的。所以有没有可能就是说你管头的是可能达到了，哎，加了水之后到管尾就没有，这是我们比较常看到的现象。无可讳言的，真的加水很多，对不对？对，因为加水是大家比较好施工嘛。哦，对，他在推送的过程来讲，他真的会比较的利便他的混凝土在怎样输送的时候呢，不会造成比较大的阻碍，是不是？所以如果这样的话，要看混凝土本身哈，它有没有做到，这是属于工法它检测的一部分。对，那也就是说，在这时候要有一个监督人去监督吗？对，调就是我们以那次标章就是有第三者监造，对，他一定灌浆的时候，他已经在现场，是，好，一定要现场要看着。这个是不是这过程有没有加水？好啊，当然最后就是那个试体去做试压的时候是好，那个就是一个证明嘛。好，但那这个混凝土呢，这个已经放在我们的所有的楼层啦之后，我记得哈，我看过一个画面，然后请教一下董事长，就是说混凝土刚刚喷上这个已经铺上去了以后，好像给它做一层的覆盖。对，为什么？因为就是说我们刚刚提到，就是说材料还有施工的品质，再来就是已经施工完的保养。哦，那是啊，这个很重要，因为在它强度还没有到达那个强度的时候，你这个混凝土要保湿。哦，那要有几天的时间的保湿？因为我一个单次标准的标准就是3天的时间都不能动，嘿，就是说人也不能上去，就是要达到那个标准。但是通常往往都第一天、第二天就开始有，因为赶工期，对啊，模板上去了，钢筋上去了。哦，也就是说3天时间里面，模板不能进去，钢筋不能进去，要让它属于的凝滞、静置的状态，就是才能够保持加强这个混凝土呢它的一个强度的凝结，是不是？对，所以它要保湿，所以有当然有些方法就是淹水或是覆盖，是麻布袋。哦，就让它保湿。了解，然后我觉得这很重要，这很重要哈，因为我觉得一个混凝土的放在那儿，然后让它在宁静之中慢慢养成，形成一个结体的力量，然后那个力量你可以想象，它可以保护我们的家，然后呢保护我们的房子，然后呢因此呢在宁静致远的这3天里头，其实非常要紧。我们常常台话讲说假定弄破哇哈，那有些时候真的我们看到有些假设，今天为了赶工期，今天为了要去我们讲说这个抄近路呢，希望这个建筑物可以快一点，那你就马上架设上去，不管模板或什么，其实那时候就已经把混凝土的本体的结构就已经做了一个断裂哈，我们台湾话讲的 BITCHE， 可我们都不晓得，那这个真的是我们真的
在制作这个单元中，我们真的很强调什么叫做建筑看不见的秘密呢？我一直认为那是一个用心，就像一个混凝土你附上了一个毛布袋给它保湿，这三天头的等待才有一个我们今天好房子的建成。我们先休息一下，然后待会再请张仲董事长给我们分享在混凝土中的一个很特殊的秘密，叫做垫片。好，欢迎各位听众朋友待会继续收听我们节目。